Hip hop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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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ip
讲到我们民众党的创党发起人，我们的蔡碧如顾问，那我们也请碧如姐上台致辞介绍一下，谢谢。美容的乡亲大家早哦，今天昨天天气非常的冷，可是今天呢，我来到高雄，哇，刚美容的那个天气非常的暖和，那。我要稍微来介绍一下我们民众党的这些叫做 TPP family 哦，我们因为我们这个团队真的是太年轻了，所以后来我们在想说选举呢其实可以把它变得很欢乐哦，那所以我们大概就去组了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年轻的团队，那他们平均呢只有20到25岁，其中呢只有一两位是还是艺术学院的学生之外呢，其实他们白天都有他们正职哈，这个就很符合台湾民众党的属性。大概柯粉跟台湾民众党的党员都是这样，有年轻专业，然后呢，他们平常有他们的工作，那星期假日跟晚上呢，他们就会来参与我们的一些那个政党或者一些团体的活动。那他们大概就是目前男生跟女生大概就5个，那。其实我们的设备非常的简陋吼，那由一个那个表演艺术科的老师带着他们，那大概一个礼拜就练舞练一到两次。那我们的第一首歌呢，其实那是2017年四大运的我们的四大运歌曲，那代表的台湾民众党是一个年轻、热情、活泼的一个团队吼，所以呢，大概我们之后呢，在各个场合里头，你都可以看到我们的 TPP family。其中包含 TPP boy 跟 the girl 哈，所以呢，大概就是以后呢，我希望我们选举还是一样可以很欢乐，不要每天就在那里口水战了哈。所以大概今天我们就来一场欢乐的一个 party， 谢谢大家。